半导体台韩大战最后笑的是谁呢？自台积电成立以来，最大的商业竞争对手一直都是同属于晶片制造公司的南韩三星。1984年，三星开始帮 Intel 生产64KB DRAM。1987年，三星就能自行生产领先世界水准的4MB DRAM，而这一年台积电才刚创立。甚至苹果从 iPhone 的第一代晶片开始，就全部交由三星生产。即使双方在智慧型手机上激烈竞争，2000年后，台积电与三星全面开战。台积电是怎么在这时突围的？现在的台积电真的取得完全胜利了吗？上一集晶片崛起，我们提到，该那是幻觉吗？警告，系统异常，骇客入侵中。又来，是谁的电脑出包，害我们公司的频道被害啊？资深饭团可能还有印象，好几年前我们频道确实被入侵过一次，瞬间开始直播马斯克卖币，整个频道内容都被隐藏，名称与头像都被改掉，真是惨痛的回忆。现在强大的 AI 让我们的工作变快，但你知道吗？骇客也在用 AI， 不仅攻击得更快，花招更多，还更难防，所以政府不得不推资安法，未来关键产业都得设置专职资安人员。对企业而言，资安不再是选配，而是生存门票。现在全台资安的人才缺口超过4万人，平均起薪65K 起跳，资深工程师更有机会上看10万。企业不惜开高薪也要抢到你，还犹豫什么？联成电脑结合业界资安体系，推出市场唯一零基础也能学的资安路径，想转职或进修都能一步步累积防护实力。从资安攻防策略起步 ，CCNA 网管打底，到 Security Plus、ISO 27001拿到资安入门门票，还可以进阶挑战 CYSA Plus。CISSP 专家级证照，从新手小白一路学到资安系统专家，成为企业抢聘的资安人才。课程还附有老师中文笔记、课后解惑群组、结训再媒合面试、学习考照、就业一次搞定。新课优惠，报名2科折5000，3科折1万。现在填表免费领取资安新手入门指南。危机已解除，危机已解除，演习结束。原来只是演习，看样子我们资安还是做得不错的，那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上一集我们提到，孙运璇、李国鼎、张忠谋3个人共同推动台积电的发展，将台湾这个齿轮卡进了世界科技业的核心。只能说，孙运璇与李国鼎独具慧眼，在1960年代从经济与政治2个方面为台湾找到了最佳的位置。政治方面，1960年到1970年代初期，美国深陷越战的泥淖当中。1964年，中国也进行核试验。台湾当时的总统蒋中正也正推行国光计划，秘密计划反攻大陆。亚洲区域当时其实很不稳定，美国急需一个在东亚可以长期合作的盟友。冈山荣民麻品制造工厂是台湾新兴的一项工业，利用本省盛产的琼麻加工编为绳索，供应国内外远洋轮船应用。在经济方面，1960年代台湾正巧在推动劳动密集的出口导向产业。由于前10年进口替代政策，促使台湾从农业转向工业化，产生大量产能，开始在内销出现产能过剩。因此，在1960年代改为出口导向，用庞大低廉的劳工吸引美国等工业先进国家来台投资，因应他们国内工资上涨产生的问题。政府积极设置加工出口区，以电器、纺织、塑胶等轻工业为主。此时若能再拉上德州仪器的张忠谋来台发展半导体产业，那么天时地利人和就都有了。在南韩、新加坡、马来西亚都陆续加入半导体战局时，台湾也才有机会插一脚。但台积电遇到的挑战才刚开始。台积电1987年创立，1994年在台湾证券交易所挂牌上市。随着营运步入轨道，下一个面临的挑战就是要与其他半导体厂竞争，例如三星与 Intel。在这块市场上，大家竞争的不只有产能，更比谁能做出更小的电晶体，能在一块晶片上塞进更多。但当电晶体开始缩小，问题很快就出现了。我们复习一下，电晶体的作用就是一个小水阀，可以透过一连串的开与关组成复杂的逻辑电路。这个小水阀在电晶体中称为闸极，水闸的闸，而入水管跟出水管分别称为原极与极极。原极跟极极像是2个分别位于河川上下游的蓄水池，若希望将原极的水输送到极极，则需要打开由闸极控制的水阀。其中，在逻辑晶片最常见的电晶体构造中，闸极是由金属、氧化绝缘层、
半导体组成的夹心结构，因此这样的电晶体也常被称为 MOSFET。这样的结构是单一个电晶体，但现在台积电已经能在单一晶片上塞进2000亿个这样的小电晶体，很快这个数字还预期突破1兆。要怎么做？很显然，唯一办法就是缩小电晶体的大小。但是电晶体缩小遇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水阀会漏水。一般来说呢，电晶体的水阀都会设定能关得很紧，低档横向的水压，也就是施加在闸极的垂直电场必须远大于原极和极极间的横向电场。若是在水阀关上时无法完全阻绝电流通过，让水溢流而出，轻则让电路更耗电，手机得随时挂个行动电源；严重呢，则是水阀失去开与关的差别，彻底躺平，整个电晶体等于失效。当电晶体变小了，电路中所使用的驱动电压却仍维持在 0.7 伏特左右，相当于阀门变小了，但水压还是一样大，因此阀门最终会阻挡不了溢洪道的水流，产生漏电流。不止漏水啊，当原极与极极距离缩短时，各种短通道效应就像年岁渐长的老人一样，慢性病不断增加。这包括速度饱和、寄生 BJT、乐宅子效应、临界电压下降现象等等，就像看着健康检查表上红字的医生一样，工程师们好头痛。面对电晶体微缩的极限，我们有什么好方法吗？为了改善短通道效应这个慢性疾病，学界、业界通力合作，提出了许多办法延续摩尔定律。例如，半导体是透过在矽里面掺杂其他元素所制成的。为了精准抑制漏电流，材料学家尝试在电晶体的不同位置掺杂不同元素，就好像制作羊毛毡，将不同颜色的纤维塞到指定的地方。这种方式称为离子布置。没想到做半导体也要略懂手工艺啊！另一种方法是减薄电晶体中的氧化物绝缘层，让垂直电场更容易穿过闸极通道，加大水阀的控制力度。然而，当绝缘层的厚度小于3奈米时，闸极也开始因为量子穿隧效应产生了漏电流。虽然横向的问题解决了，但本来应该阻绝水流的阀门，哇嘞，现在却自己开始漏水了。为了解决这个问题 ，Intel 于45奈米制程节点时，选择更换绝缘层的材料，从2氧化矽换成了拥有更高介电系数的2氧化铵，大幅降低了闸极漏电流。这个技术受到了各大半导体厂的青睐，争相开发且沿用至今。然而，即使经过这种种努力，当电晶体继续缩小，到了约20奈米左右的节点，这些做法又开始显出疲态。而且过多的掺杂不仅提升了制程的复杂度，还会使得元件效能下降。最后突破这个瓶颈的，靠的是一种全新的电晶体结构——骑士电晶体 （FinFET）。原本电晶体的结构可以想象成是一个2D 的平面，原极跟极极都是嵌在平面基板上的半导体材料，而闸极从上方施加电压。也就是说，这个闸门只能从上面往下关。当闸通道变得很短，这个闸门就关不太紧。当时，日本日立中央研究所的久本大想到一个办法：如果改变电极的形状结构，那闸门或许就可以同时从3个方向关上，也就是让原本平面的电极变成一片片垂直立起的鱼鳍，而闸极则跨坐在立起的闸通道上方。这样一来，闸极就可以从上方还有2侧接触到闸通道，形成一个么字形的闸门。当我们想要把闸门关上，闸极的电场就可以从3个方向把闸通道紧紧掐住。这种结构的闸极仍然是金属、氧化绝缘层、半导体的 MOSFET 结构。闸极的金属与薄薄的氧化层会夹住连接原极与极极的半导体鳍片通道。这种像是鱼鳍一样的立体设计，往后便被广泛称为骑士电晶体。当时，久本大找上了加州伯克莱大学的团队一起研究。毕业于台大电机系，正任教于美国加州大学伯克莱分校的胡正明教授就是团队的其中之一。而且根据久本大回忆 ，FinFET 这个名字就是胡正明教授想到的。胡正明教授的研究团队在1998年发表了17奈米的 FinFET， 成功突破了当时晶片萎缩的困境。FinFET 能够在闸通道很短的情况下，依旧将闸门关紧。更短的闸通道代表着更快的开关速度，而且闸极在运作时所需要的电压也比较小，用起来更省电。不止如此
3D 的结构让电晶体可以往垂直方向发展，让设计者可以更有效运用晶片上的空间。FinFET 在效能跟面积效率上都具有优势，因此席卷了全球的晶片产业，开启了 FinFET 称霸的10年。自从2014年以来，市面上17奈米以下的制程大多是使用骑士的设计，甚至一直到近几年量产的5奈米跟3奈米制程，台积电也还是持续沿用同样的骑士架构。而台积电能够在这段时间内强势崛起，一部分也是靠 FinFET 技术的独门优势。而胡正明教授就是在2001年受到张忠谋董事长的邀请，回到台湾担任台积电第一任技术长，将 FinFET 的第一手技术带回台湾。这时候的台积电跟三星正处于晶片战争激战最前线。当时苹果从 iPhone 的第一代晶片开始，就将晶片生产的订单全部交由三星完成。然而三星跟台积电不一样，不只生产晶片，自己也设计晶片。苹果赫然发现，三星自家发表的 S5PC100 处理器内核竟然与苹果委托三星生产用在 iPhone 4上面的 A4 晶片一模一样。不止如此，三星 Galaxy 的手机、平板也涉嫌抄袭 iPhone 跟 iPad， 这怎么吞得下去呢？苹果最后与三星撕破脸。2011年4月15日，苹果对三星在美国北加州圣荷西联邦地方法院发起侵权诉讼，诉讼一打就是7年。最后，三星赔苹果5.39亿美元，和解收场。台积电当然不会错过这个机会。张忠谋一开始让台积电只做晶圆代工，不做 IC 设计的策略起了效果。因为台积电不会打造自己的品牌晶片，因此没有人会担心台积电剽窃他们的 IC 设计。再加上台积电的20奈米制程良率确实领先全球啊。苹果在推出 iPhone 6时，决定将 A8 晶片的订单交给台积电。你以为到这边就宣判台积电获得完全胜利了吗？不，仅过了一代晶片，情况突然再次迎来反转。胡正明的学生梁孟松竟然跳槽到三星，帮助三星抢先台积电半年推出 FinFET 制程，是小于20奈米的14奈米节点。苹果2015年发表的 A9 晶片也变成同时交由三星与台积电生产，双方直球对决的大场面。这场对决10年后的现在， FinFET 的时代也即将迎来尾声。台积电、三星跟 Intel 等半导体大厂都已经准备迈入后 FinFET 时代，一场全新的晶片江湖已然展开。下一代的电晶体会长什么样子？台积电又要如何保持领先呢？记得持续锁定我们的节目，我们下期再见。